猫最讨厌什么声音？当猫咪听到许多声音时，它们的反应可能因个体而异。有些猫咪会很害怕或警觉，而有些猫咪则可能无动于衷。不过有些声音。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来探讨猫最讨厌什么声音。1. 洗澡声音。大多数猫咪都不喜欢洗澡，而洗澡时发出的喷水声、洗发精瓶子掉落地面声，可能会让猫咪感到害怕或不安。2. 喷雾罐声音。当你使用喷雾罐来清洁家里时，可能会发出刺耳的喷雾声，这个声音通常会让猫咪感到不安，因为它们会把这个声音联想到医生使用的喷雾罐。3. 闪光灯声音。有些相机或手机的闪光灯拍照时会发出哒哒声，而这个声音可能会让猫咪感到不舒服或惊吓。4. 拨号声音。当你使用电话或手机拨号时，按键声音可能会让猫咪感到不安或不舒服，这个声音可能会让猫咪产生压力或焦虑感。5. 烟火声音。许多宠物都害怕烟火声音，而猫咪也不例外。烟火声音可能会让猫咪感到害怕、焦虑或想躲起来。6. 电器声音。许多猫咪对电器声音非常敏感，像是吸尘器、吹风机、洗衣机，有噪音的电器猫咪都讨厌。7. 狗叫声。狗叫声是猫咪最不喜欢听到的声音，因为这个声音通常代表着陌生狗的出现或危险的情况。8. 突然的高音。猫咪的耳朵对高音非常敏感，突然的声音会让它们感到惊恐，像是小孩的尖叫声，或是笛子发出的声音。9. 汽车喇叭声。汽车喇叭声响亮刺耳，这对猫咪来说可能是一个极大的威胁，因为猫咪对这个声音很不熟悉。总结来说，猫咪最讨厌的声音往往是刺耳、高频率、突然出现或者会引发危险感的声音。如果你想让猫咪感到安心和舒适，建议可以避免在它们面前发出这些声音。